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一样是我们 ATAN 的烽火台哦，它是折叠式的烽火台，收纳起来非常的小，它等于是适用在我们 IGT 的桌框上面的一个配件，那它也可以独立使用。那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开箱一下，里面有什么东西。然后里面呢，它有一个隔热的一个竹隔板哦，然后它有一个厚度哦，它有一点厚度，它可以把水装在里面哦，可以达到一个隔热效果。我来跟大家介绍怎么使用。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折叠的那个烽火台，然后里面的东西我们把它打开看一下。当然还有它的那个收纳袋，它收纳袋很轻巧，非常的小，非常的小。然后这个是它的烽火台，这是它的烤网，烤网也是符合烽火台的大小。然后这个烽火台很妙，这个烽火台啊，它不用去特意的去折叠它，只要把它倒过来，它就可以打开了，这样子，1秒，1秒就可以开了，这样就是一个烽火台。然后再把那个烤网啊，直接放到上面去，放到上面去，这样就可以使用了。那它的布的这一个竹制的隔热盘，隔热盘就是把它放到这个烽火台的下面，可以直接把它叠上去。如果说你独立使用的话，如果说你是独立使用，没有要放在我们的桌框上面使用的话，就是把它放在我们的那个隔热的竹架上面去然后如果说你要在桌面上面使用的话，记得这个上面要把它加一些水上去它有点大概5mm的厚度啊，你可以把它加一些水在上面，让它的隔热效果会更好一点，至少不会把你的那个桌面烤干掉然后再把这个放上去，这架子放上去就可以，这样子，这样就是它的那个烽火台。那这个烽火台啊，也可以把它用到 IGT 的桌框上面去，直接这样子，直接这样放上去就好了。那你说它这样会不会太热？因为它这个隔板啊，它中间都会有缝隙所以正常使用的话，它是还好，不会把旁边烤焦掉没有那么容易烤焦掉这个所以它可以直接放到上面使用。然后它全部呢都是台湾做的，这个折叠的烽火台啊，全部都是用304的不锈钢去制造的这个304的不锈钢，1.5mm的厚度的不锈钢去制造的都是实用级的。这个烤网也是一样烤网也是一样。那要收的时候怎么收呢？要收的时候一样，再把它反过来就好了，就把它这样子反过来，这样就收起来，这样就收起来。有些人啊，他烤完之后啊，他觉得说里面的那个不锈钢壁啊都被烧到都黑黑的，想要清，然后他可以一个一个把它拆下来他可以一个一个把它拆下来，这样子把这个拉起来之后啊，它上面有一个卡榫，这边直接把它拉开，两边对齐之后把它打开，这样就可以拆开了。这也是一样，这样就可以把它打开，这整片就拆起来了。你也可以规地摕起来录，因为有当时啊，你有时候下面啊它会清不太到，你可以把它拆下来，然后再拆完之后啊，再把它煮回去就好了。把它煮回去，对准那个凹槽，把它煮回去就可以了。这边也是一样，把它煮回去，安尼，就好啊。那边要开开，这样简单的开开啊，这样简单的开开，直接放到这个上面来。这个就是今天为各位介绍的秒开烽火炉，秒开烽火炉。以上介绍，谢谢大家。